很多人认为睡觉不打呼就代表睡得好，或是认为打呼只是因为白天太累。事实上，睡眠呼吸中止症是一个隐藏在床铺上的健康杀手。严重的患者每小时呼吸中断次数可能高达数十次。长期缺氧不仅会造成白天精神不济，更会让血压升高，增加中风、心肌梗塞的机会翻身2-3倍以上。首先，我们要区分打鼾与呼吸中止的差别。当空气流过狭窄的呼吸道产生震动，那就是打鼾。但是如果呼吸道狭窄到气流完全停掉，导致氧气不足，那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在医学上的定义是，呼吸停止超过10秒，就记为一次呼吸中止事件。这种疾病之所以可怕，是因为绝大多数患者自己并不知道。通常是枕边人发现你打呼打到一半，突然没有声音，过了10几秒钟，甚至于更长，才发出一个很大的鼾声，惊醒过来。那其实是身体的保卫机制在叫你赶快醒来呼吸吧，否则血氧浓度会一直掉，大脑会受不了，甚至于到可逆的损伤。在睡眠门诊当中，我们常看到家属因为受不了打呼而带患者就医，这种情况大家比较有警觉。但是有另一种案例更让医生担心。曾经有一位65岁的先生，他中风后恢复状况极差，白天极度倦怠。奇怪的是，他睡觉的时候非常安静，完全不打呼。经过精密的检查后，发现他患有中枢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这类病人不是因为喉咙被堵住，而是大脑忘了发送呼吸讯号给肺部。这种现象常见于脑伤、中风或是严重心衰竭的患者。他们睡觉时呼吸会反复停顿，血氧持续掉到危险的边缘，却因为没有打呼声，往往被家人忽略。而这种安静的缺氧，往往比打呼大声更为致命。而另一种更常见的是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也就是睡觉时候呼吸道塞住，造成缺氧。正常人每分钟呼吸8到16次，但是如果你反复发生10秒以上的呼吸停顿，血氧会像坐云霄飞车一样剧烈的波动，这对心血管系统来讲是极大的一个摧残。很多人有误解，以为只有胖子才会呼吸中止。虽然肥胖确实会让组织肥厚、呼吸道狭窄，但是构造才是最主要的关键。第一是性别与荷尔蒙，男性的风险确实比女性高，成年人的比例大约是2比1。这是因为女性荷尔蒙有保护呼吸道的效果，但女性要注意，在停经后保护力会消失，发病比率会迅速追平男性。第二是天生的构造，即使是瘦子，如果有下巴后缩、小下巴、扁桃体肥大、舌头肥厚，或是悬雍垂过长，睡觉时这些组织塌陷，就会直接堵住呼吸道，也会有呼吸中止的问题。第三是儿童族群，这在台湾非常常见，有很多小朋友有过敏性鼻炎、扁桃体或腺样体肥大，这会让他们被迫用嘴巴呼吸，长期下来，不只会打呼，还会影响生长激素的分泌，导致孩子长得瘦小、学习力不专注，甚至于影响到脸部的发育。如果你的孩子睡觉时张口呼吸、躁动不安，请务必寻求医师的协助。除了打呼，还有一个大家常忽视的症状——夜尿。很多中年男性以为半夜一直起来尿尿是射护腺肥大，但其实这可能是心脏在呼救。当呼吸中止导致缺氧时，心脏负荷瞬间暴增，这会抑制体内抗利尿激素的分泌。大脑接收到讯号，误以为体内水分过多，进而产生强烈的尿意，把你叫醒。临床上，很多患者在治疗好呼吸中止症后，半夜如厕的情况即会大幅的改善。更进一步，这甚至于跟性功能障碍有关，因为长期缺氧导致血管受损，加上睡眠品质差，导致精神不佳，会直接影响夫妻间的亲密生活。这是一个全身性的连锁反应。
为什么要治疗呼吸中止症？不是因为打呼太吵，而是它可能会影响健康，甚至于影响全身性的疾病。首先是心血管危机，长期夜间缺氧会导致心律不整、高血压，增加心肌梗塞与中风的风险，高达2-3倍以上。再者是大脑的受损，当你反复缺氧，大脑的胶质淋巴系统无法在睡眠中有效清除代谢废物，例如类淀粉蛋白，这会增加未来罹患失智的风险。睡眠呼吸中止时，实质上是在加速大脑与心脏的老化。目前治疗的首选，特别是针对中重度的患者，就是正压呼吸器。它的原理像是一个物理支架，透过这个机器产生温和的气流，经过鼻罩或是口鼻罩，把塌陷的呼吸道撑开。现在的机器非常先进，不只有加温加湿功能防止口干舌燥，还有记忆卡数据记录。虽然患者需要适应期，但是只要每晚使用超过4小时以上，对心血管的保护力就会显著的提升。除了呼吸器外，还有其他的选择，例如牙套的治疗，适合中度患者，透过咬合牙套让下巴往前移，拉开舌根后的空间。还有软组织的手术，针对扁桃腺过大或软腭过长的问题，可以进行手术修整，但需由医师精密的评估。此外，生活的调整，减重是最根本的方法。另外，侧睡也能有效减轻重力对呼吸道的压迫，对于姿势性的呼吸中止症患者是有帮助的。请问打呼一定要治疗吗？如果只是稳定、有规律的打呼，而且白天精神良好，通常属于轻微的部分，一般调整睡姿等方式就可以改善。但如果是不规则的打呼，也就是打呼到一半突然没有声音，超过10秒后才大抽一口气，这就是标准的睡眠呼吸中止，建议一定要就医检查治疗。请问夜尿为什么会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？没错，夜尿跟呼吸中止症有关。当呼吸停止时，会造成缺氧，心脏会负荷过大，并抑制抗利尿激素的分泌。此外，缺氧就会让你处于浅睡的状态，一有尿意就会醒来。临床上有许多患者戴了正压呼吸器后，半夜就不再起来上厕所了。请问瘦子是不是就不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？这其实是误解。虽然肥胖是主因，但瘦子如果天生下巴后缩、扁桃腺过大，或者是过敏性鼻炎导致鼻塞严重、张口呼吸，同样的会有呼吸中止症的风险。请问小朋友睡觉打呼，这也要处理吗？绝对要。小朋友打呼通常与腺样体或扁桃体肥大有关，长期缺氧会影响生长激素的分泌，导致长不高、长得瘦小，甚至于影响到专注力与学习的表现。千万不能当作睡得很熟的部分。听说睡眠呼吸中止症会增加中风的风险，是真的吗？是的，目前研究显示，中重度患者的呼吸中止症在10年内发生中风、心肌梗塞或高血压的风险是一般人的2-3倍以上。这是一种慢性的血管损伤，不容忽视。请问睡觉戴呼吸器有用吗？正压呼吸器，这是目前国际公认的第一线标准治疗。它的原理是透过正压把空气加压，让塌陷的呼吸道撑开。虽然需要时间适应，但对改善血氧、降低心血管并发症的效果是最直接的。除了使用正压呼吸器，还有其他的治疗方法吗？有的，轻中度的患者可以考虑佩戴牙套，将下巴往前拉，以增加喉咙的空间。如果检查确实有软组织松弛等问题，经医师评估，可以进行软组织的手术，将过长的扁桃腺或是腺样体或是软腭做修整。请问侧睡可不可以改善打呼？对于轻度的患者会有它的效果，因为仰睡时重力会让舌根往后掉，侧睡能减少呼吸道被堵住的机会。坊间有些侧睡的辅具，例如侧睡枕，会有一些帮助，
但是如果属于中重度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患者，侧睡的效果就非常有限。请问一下，到医院做睡眠检查很麻烦，可不可以在其他的地方做？有，现在有居家的睡眠检测可供选择。虽然医院的睡眠检查有脑波资讯更精准，但是居家睡眠检测对中重度患者的筛检非常方便。不过还是有它的局限。如果我们要区分中枢型或是阻塞型，到医院做标准的睡眠检查仍是首选。听说睡眠呼吸中止症和失智有关，是真的吗？是真的。反复的缺氧会导致细胞受损，特别是脑细胞，并影响大脑代谢废物的清除，例如胶质淋巴系统。目前一些研究显示，确实会增加未来罹患失智症的风险。